那么现在我们正式进到我们的课程里面来。其实我在暑假的时候，好，孟娟老师就是有参加这其中一场。对。好，暑假的最后一周跟开学的第二周，为什么？因为第一周大家都很忙，所以还是跳过略过比较好。好，我都有开直播，当然你也可以看到其他的，我也有针对 OneNote 跟欧海端教室，其实我写了蛮多文章啦。好，所以您可以到这个地方就能够看到。那欧海云端教室算是相对很好上手的，所以我介绍的比较少，就是用教学影片也好，文章。那么 OneNote 的部分，它的功能就比较多。好，所以您从这个怎么注册，学生怎么学习，老师怎么备课，班级怎么经营，一直到最后面，你可能会有一些需要小秘技的。哎，我都有分享，我都录成教学影片，您都可以在上面看到。那么您进到这个平台，我这个叫做翻转教学现行记，上面的都是我写的文章。好，那如果老师有兴趣的，上面这些你都可以参考看看。像最近我就介绍很多 Canva， 有没有老师有开始用 Canva 的？最近今年应该是 Canva 教育界的爆发年。所以我有介绍很多啦，好，那也有直播，也有就是很多文章。我想如果以写文章的部分来讲，应该是我写的最多啦。好，那当然我蛮建议老师，就是我最近比较新写的是这两篇，就是你要了解一下你用教育版它的极限能力在哪里。教育版也有极限能力啊，虽然 Canva 教育版很好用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知道吗？教育版最多只能开20个教室而已哦。像我的就已经到极限哦。对，所以这个你要留意一下，不然你会发现现在开得很高兴，糟糕，以后教室不知道怎么跟同学交代。所以我在这边我就跟老师讲，你跟同学要约定一下。要约定什么？要约定那个末日条款啊。万一老师有一天没有办法保护你了，就是你已经达到上限了，可能你的账号老师就会把你踢出去了。不然你会发现以后这一天有没有，这一天同学回来找你，不是跟你庆祝教师节，是跟你讲，老师，你怎么可以把我踢出去？我的资料还没有下载呢。这样了解哈，这个一定要知道一下，真的真的。好，那另外这个，因为既然现场老师比较多，有用 Canva 哈，你一定要会这个。你如果不会这个，你会跟我讲，为什么我都觉得那个 Canva 人家都说很好用，可是我就是找不到我喜欢的范本。如果你不会这一招，你的任督二脉就不会通嘛，自然就找不到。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所以如果待会有兴趣的，你可以试看看，因为我发现很多老师在用 Canva 都会从这里去打关键字，都先开一个空白的再去打关键字。比如说你选好我要做简报，那你就开简报，然后就找关键字，这样你就错了。因为你如果再这样找的，你可以找到的范本少很多。所谓的少很多是，来，这样插播一下，这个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齁，这样不会被骂齁。好，来讲一下好不好？因为我发现很多老师是这样用嘛，可是其实你可以考虑改变一下，你可能会发现让你更游刃有余。好，你看我现在进来了。我先问一下老师，你都知道 Canva 可以做很多事嘛？白板啊，简报啊，所以你是不是先在这里先选好你要做什么？好，比如说你要做影片，你就点进去，然后就有空白了再做。我都不是这样做。各位老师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我看很多路上的学校都已经在办一个节日，叫做万圣节啦。因为今天礼拜五啦。对啊，来，你看，如果你要做万圣节的，你就在这边直接导就好了，知道吗？
你不要说我要做万圣节简报，进入简报再来找万圣节，你就疯了。来，你看，万圣节。好，当我们这样一找之后，今天比较卡一点，有没有找到很多？可是你会说，哎，这又不是简报的，又不是影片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来左手边，你看左手边有没有类别？好，你可以跟他讲，我想要做海报式的，好，或者是你要做简报的，你再把这边勾起来，有没有很多？对不对？哦，我看一下简报，好，在这里有简报的，55份简报的，这样我就可以同时看到海报的跟简报的，有没有看到比较多？好，那请问你会不会爱错一个不该爱的人？啊，大家都不敢承认嘛。会啊。什么意思？哎，我就觉得，这个简报这个海报我比较喜欢，可是它不是简报的类型。对。那怎么办？复制贴。就不能爱它了吗？可以。你有这么？可以欣赏。你只能欣赏而已，不能爱他就对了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就只好强迫爱他一下喽。哎、欸，我的好像又卡卡的，哎、欸，怪怪的。好，来，在这里推了。假设我要这一个，我就点进去喽。好，点进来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你一看尺寸就知道不对嘛。怎么办？有两种方法。好。第一种，我先开一个，比如说我要做简报，我先开一个空白的简报。这种方式，我现在讲的第一种方式是，不管是付费的还是教育版的，啊不，不管是免费或教育版都可以用的。好 ，OK， 我就开一个简报嘛，对不对？符合大家的平常的方式。好，进来，这样是不是空白的？好，那我就回到这边，重点是在这里，你看。平常你有发现 Canva 有三种模式，一种叫做简报模式，就是下面是长这样的，有没有？对。一种是影片模式，就是下面是那个一个播放符号的。那还有一种模式叫做白板，因为它最新的不是有那个白板吗？好，但是这个到底是什么模式？你们有发现有些时候你进来，它会是属于这种上页这种竞争页面的？其实不要被骗了啦，它基本上这里打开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是简报模式？就是这里收起来这样而已。好，那重点是老师要会做一件事情，我要的是不是就这个页面拿到那一边去？所以你在这里按下 Ctrl 加 C。各位老师，这个一定要手动按，你不能在这里按右键。你看按右键复制。有没有是复制在这里？所以我在这里按下 Ctrl 加 C， 回到空白的页面 ，Ctrl 加 V， 有没有过来的？所以为什么不能爱？可以爱啦，但是点到这里，把它撑开，把它撑开，这样。对，你看我可不可以拿来这里爱它一下？这样是不是就可以用了？对不对？那这个方式你免费版就可以用啦，所以不要觉得说看到刚刚那些就是不该爱的人，好吗？看到你都顺眼了嘛，就给他爱下去了嘛。这样有没有了解？所以虽然不是你的菜，但是你找到喜欢的，当然你只要局部的原件也可以。好，那。你如果说尺寸不一样，你用这种方式，我就可以直接把它复制到这边。那如果老师已经是教育版的，你可以更狠一点，直接把尺寸，有没有看到上面有叫调整尺寸？这个有没有看到旁边有个皇冠？这里，表示是付费的或教育版的，你就来这里告诉他，哎，看清楚，我是教育版的，直接调整。但是要这里要注意一点，你在这里选择复制跟调整尺寸，复制就是复制一份，好，那调整尺寸呢？如果你用这个功能，一定要留意哦，这个是不能够undo的，
也就是说，你如果原本你就有资料了，你一调整尺寸之后，它就没有办法还原，这样清楚哈。所以如果你要保险性，你可以用复制的，这样了解。好，那我先用调整尺寸给你看，有没有连过去都不用过去？有没有直接就改好了？尺寸就改好了，就 OK 了，跟刚刚一模一样啊。所以你要用第一种方法也很好，就是叫做复制页面。好，那如果你不会用，你又刚好是教育版的，你就来这边调整尺寸，直接改成简报，或者你要改成那个影片，通通都可以。你看，如果我改成影片，我们就会马上变成影片的模式，在这边就变了。这样有没有感觉到所有范本都能为你所用？嗯，这样你就不用担心说我看不到我喜欢的，有没有？这就变成影片模式。好，所以这个小技巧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我觉得你会这个小技巧之后，真的 Canva 可以帮助你更多。